去中山1天3顿怎么安排？这次我们早上先喝个创意早茶，中午吃一顿新加坡娘惹菜，晚上回归路边大排档。大家好，这里是肉老师。来龙点心在中山挺出名的，猜猜这是什么？创新整活是他们的一大特色，菜单你可以仔细看看，很多在广州是见不到的。哪一个是你最想尝试的呢？茶叶花了心思，有荔枝红茶可选，真有罐头荔枝的风味，有点意思。作为最低档的茶，难得给人留下点印象。鲜天麻鱼头粥，粥底一看就知道晾啦，特别绵滑，鱼头煎得够香，完全不腥。当然还要加点胡椒，注入灵魂。蟹钳水晶饺，馅主要是虾，蟹也有吧，吃是吃不出来。加的是芹菜，偏厚的软糯的皮。所谓蟹钳饺，你们觉得我是被诈骗了吗？好像一般意义上都是把蟹钳拆壳，整个包到饺子里面吧。而且蟹钳还不新鲜，肉质霉烂。五指毛桃小笼包，你管这叫小？卖相没那么优雅，内涵是不错的。除了捏合出的皮都挺薄，汤挺老火靓汤的，不愧是我广东。浓浓的五指毛桃那种类似椰子的清香。肉馅松散可口，明显不是打得稀烂的肉糜，非常非常优秀的创新点心。黄皮酱叉烧酥，酥开的松化掉渣就是油太大，容易腻。黄皮酱和用山楂酱来调馅是一个意思，用酸甜去中和叉烧的浓厚，是个蛮好蛮本地的想法。中山小榄菊花大名鼎鼎，菊花入菜更是被玩出了花，有兴趣可以去看看我们之前的视频。菊花糕冰凉清甜，菊花香枸杞的甜完美融合，冰冰的啫喱在嘴里化开，好像一秒切换到了竹林七贤的场景里，吃出一种风流高雅。中山华侨不少，对南洋风味接受度很高。咖喱金签肚怎么是酸的？请来部长尝了一口，他吐掉道歉退菜，一键3连。最后2人除去帮人打包的东西，大概是人均80。总的来说有瑕疵，但不影响整体体验，3星水平。中午来吃一间新加坡菜，还能吃到娘惹风味。58的肉骨茶可以续杯。肉骨茶主要是黑白2派，其中各家也有各家的独门秘籍。这里的汤是当归一类的药味，加上辣到出汗的胡椒味。排骨看得出是挑过的，肉多，煮到酥烂不柴，好脱骨，好喝又好吃。早期华人移民，特别是福建和广东的移民，与东南亚当地人通婚，形成了独特的土生华人文化，女性后代称为娘惹。娘惹菜就是由娘惹所创造和发展的，是中国和南洋风味的融合。娘惹米线就是其中的代表，你也可以说是炒米粉，但味道能让你耳目一新，非常复合。扑鼻的豆豉香之下，又有甜酸味、胡椒辛辣、辣椒的微辣，层层展开，值得一试。以前吃人当牛肉总是炖太过，反而柴了。今天的第一块也是，还好后面的都是软烂的坑南味，糊糊能看到纤维，散发着椰子香茅的清香，拿来搂饭。用现在我很不理解的流行语说，就是一吃一口不吱声，这口含金量谁懂？吃完小脑都萎缩了。黑椒是新加坡的代表菜，蟹要预定，老板说他们要专门从垭口订货，于是就选了虾，他们居然用的还是桂虾，挺意外的，比较好的海鲜餐厅才会用这种虾。桂虾的一大特点，桂，虾剥了壳，细致，肉质紧实，绝对新鲜。黑椒酱浓稠而辛辣，但是两者融合度一般，感觉不太值。最后再来个蔬菜，生八酱算是虾酱的衍生品，大家家里如果吃腻了清炒时蔬，可以试下用它用麻辣斩来炒，送饭一流。这家店印象最深的地方，老板很有自己的规则执着，而且不论前厅后厨都很干净。又牛又虾2个人吃了275，好像也不算贵。晚上来吃一家被海港城麦总带火的大排档，紫苏青椒肥牛，在放了青椒和紫苏的汤里，把肥瘦相间的鲜牛肉轻微烫熟，挺有意思的做法，自己在家也可以复刻。豆豉肉饼第一口就觉得好好吃，有2个优点，豉香特别足，臭臭的，肉饼打得好，松散的来，夹起来不会垮掉。
酸藕笋炒牛肉，还以为是什么特别的菜，是我想多了，其实就是牛肉炒那种成品的泡藕煎，所以味道就是以泡椒酸辣为主，带蒜香，炒的够锅气。炒面火候恰当，脆嫩的腰和润单独拿出来都是一道水准在线的小炒。油面干生不油腻，一碟优秀的广东盖码面。这几个菜203，他们还有个每桌都点的铁板生上牛肉，朋友说一般就没点，留给大家评论吧。这次中山的一日三餐，你最想去哪家店？哪一道菜你特别想吃？弹幕走起！我最开心的是3家都有吃到新东西，他们属于没必要专程去，但去了多半都不会失望。感谢你看到最后，这里是新市民肉老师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，求点赞、就让主播转发，下期见。